弟兄姊妹大家早。早。我们今天一起来查看约翰福音第八章一到十一节。我们大家一起来把这段经文呢先读一遍好吗？一起来请哈。要都看得见这个字哈。好，我们大家请。于是个人都回家去了，耶稣却往橄榄山去，清早又回到殿里，众百姓都到他那里去，他就坐下教训他们。文士和法利赛人带着一个行淫时被拿的妇人来，叫他站在当中，就对耶稣说：夫子，这妇人是正行淫之时被拿的。摩西在律法上吩咐我们把这样的妇人用石头打死，你说该把她怎么样呢？他们说这话乃试探耶稣，要得着告他的把柄。耶稣却弯着腰用指头在地上画字，他们还是不住地问他。耶稣就直起腰来对他们说：你们中间谁是没有罪的呢？谁就可以先拿石头打他。于是又弯着腰用指头在地上画字。他们听见这话，就从老到少一个一个的都出去了，只剩下耶稣一个人，还有那妇人仍然站在当中。耶稣就直起腰来对他说：妇人，那些人在哪里呢？没有人定你的罪吗？他说：主啊，没有。耶稣说：我也不定你的罪，去吧，从此不要再犯罪了。好，我们一起祷告。恩典的主，我们感谢你，你怜悯我们，你的爱真是不离不弃，你的爱如江河涌流，你的爱常常环绕着我们，你赦免我们的过犯，虽然我们得罪天得罪你，也得罪我们的周围的弟兄姊妹朋友家人，但是主你怜悯我们，你用你的宝血接近我们，让我们可以重新做人，你当我们跌倒的时候又一次再一次的给我们机会，可以靠主的恩典站立走你的天路。我们感谢你，求主你的恩今天也和我们众位弟兄姊妹同在，让我们一起来认识主你的真理和你的恩典，让我们在你的福音里面过每一天的日子，靠着主你的恩典过好每一天。感谢主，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弟兄姊妹我们今天讲的题目说这就是福音。实际上我相信这里大家都听过福音，有没有真的是说第一次没有听说过福音的？没有哈，大家都听说过福音。那福音对我们讲着 不陌生，从字面上来说，福音说是好消息，好消息啊，就是基督耶稣爱我们，让我们可以信靠他就有永生，让我们的罪可以得赦免，可以跟神和好。那么这些说法我们大家都知道都是对的，不过呢，有时候我们听多了听多了就觉得我们真的是明白了，但是在实际的生活当中，在我们每一天进出的时候，在每一天跟人家说话做事情的时候，不一定能够照着福音按照福音来生活。那么我们今天盼望我们看这段经文约翰福音第八章一到十一节这段经文，让我们来进一步看看福音是意味着什么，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有什么意义帮助我们能够真的是依靠神的福音来福音的大能来过每一天的日子。那么今天的经文我们可以看到哪些方面呢？第一个，我们会看到耶稣基督的福音首先是会让人反感的福音是让人会反感的。第二个呢，我们会看到福音也是会让人反省的第三个，我们会看到呢，福音会让人自由，福音会让人自由首先我们来看第一节到第六节的上半部分，我们看看福音是怎么样会使人反感这里我再给大家再念一遍第八章的第一到第六节，这里就是说到了那个个人都回家去了，但耶稣呢就是往橄榄山去，他第二天一早又回到殿里面，那时候众百姓都到他那里，他就坐下来教训他们，正在教训他们的时候，文士和法利赛人
就带着一个形影石被拿的妇人来，叫他就站在大庭广众下面当中。他们就对耶稣说，他说夫子啊，这个妇人是在正行淫的时候被拿的，摩西在律法上吩咐我们要把这样的妇人呢用石头打死，你说把他该怎么样呢？他们说这话乃是试探耶稣，要得着告他的把柄。弟兄姊妹，我们注意到，我们看到啊，耶稣一大早他就来到神的圣殿当中，像我们一些啊，每一天每个主日啊，一清早就起来，然后我们来到教会里面啊，耶稣可能起得比我们都还早啊，他一大早就来到殿中啊，那个时候呢，耶稣这个时候应该是在一个住棚节的那个节期，犹太人从四方八面各个地方来到圣殿，来到圣城耶路撒冷来过节，那么耶稣呢是这个节日来到这个殿中。那时候就很多人来听到，那时候耶稣已经传道了大概有2年多的时间，他的名声已经是广传，很多人都知道他啊。那么他照今天来讲，就是一个很有名的传道人了啊，很有名的传道人。这就为什么说他一大早来到殿中的时候，他就可以在那里讲道，并且有很多人来听到。但是呢，不是每个来听到的人都是来虚心求教的。不是每一个来听到的人都是想从耶稣那里得到教诲、得到好处，有些人是来挑刺儿的啊，有些人挑刺的。那么这些人是谁呢？这挑刺的人是谁呢？就是所谓的一些文士和法利赛人啊。弟兄姊妹，大家在教会里面待的时间稍微久远啊，就知道这些文士和法利赛人大概是指的是什么样的人啊。文士是当年他们专门啊，他们吃饭。吃完饭睡觉干什么？他们就抄圣经，当时没有印刷术，圣经都是靠手抄的，当时是旧约圣经的希伯来圣经的，但是他们的专业就是抄圣经，文士在抄圣经，当然对圣经也非常熟悉。那个法利赛人呢，法利赛人是当时犹太人的精神领袖，宗教领袖，是他们犹太的宗教文化的捍卫者，是虔诚人，是所谓当时的社会的良心啊，是这样一些角色的人物。所以，但是这些人跟耶稣过意不去啊，他们就把一个行淫时被拿的妇人，他们抓一个妇女，他们现在这个妇女正在行淫的时候把她抓过来，然后他们呢就一本正经的啊，一本正经的要来请教耶稣。他们说：“夫子，这妇人。”是正行淫之时被拿的，摩西在律法上吩咐我们把这样的妇人用石头打死，你说该把他怎么办呢？你说该把他怎么样呢？大家看看啊，这些文士和法利赛人他们是很有学问的人，他们也是领袖人物、上层人物啊，应该也是很有教养、很有修养的人物啊，他们对耶稣表面上是非常的尊重，称他为夫子，我们说孔夫子就是孔先生、孔老师啊，夫子就是老师，所以这些人他们本身是犹太人的先生，本身是犹太人的老师，所以他们在耶稣面前也表现得好像很谦卑，说耶稣老师啊，我来请教你一个问题啊，耶稣老师，我来请教你一个问题，请教什么意思？请教什么问题呢？就是说怎么样处理这个犯了奸淫的妇女啊？他们。提到摩西，这个摩西是上帝通过他来赐给以色列人所有这个立法的这伟大的先知啊，是犹太人当中公认的最伟大的领袖，是伟大的先知。那么他们说，这个摩西说是要把这个妇女用石头打死。耶稣，你也是圣经教师，你也是权威人士哈。你的意见怎么样？你觉得摩西的教导应不应该遵守？你觉得是摩西的话有没有道理？要不要照他的话去做？他就是把耶稣跟摩西来做一个比较，说你是同意摩西的话呢，还是敢跟摩西来作对呢？实际上是这样子。那么大家知道，在犹太人的历史当中，就摩西的话。
就是上句的话。想当年三四十年前我们在大陆的时候，毛主席的话一句顶一万句啊，句句是真理。这是你要说毛主席的话有错误的话，那你就砍头，麻烦了，是不是？我记得小时候啊、大概上小学，有一天搞得非常紧张，那个老师啊就把所有的学校的学生都叫进来，本来要放学了，都叫起来。有什么紧急的事件呢？就是说在一个厕所里面呢、啊，有人在厕所里一个那个门板上写出反动标语，说毛主席的坏话啊，所以弄得我们整个学生每个人都查啊，其实很紧张。你要查谁搞被抓到了，说毛泽东的坏还那可了不得。所以就摩西就是这样，摩西的话是绝对了不得的话，还是上帝的话，是不是啊？这个东西你说摩西说是要把这样的人处死的，耶稣你说怎么办？耶稣你说怎么办？那么这摩西的话究竟是怎么讲的呢？哈，这些法利赛人、这些文士，他们是对圣经非常了解的、非常熟悉的，所以他们的话也不是凭空捏造的，他们是有根有据的。哈，那么在利未记，大家知道这个摩西写过五本书啊，创出立民生了。我们圣经一打开，前五本书就是摩西写的。那么利未记呢？是摩西在旷野里面啊，带他们出埃及，出埃及在旷野里面，然后在他们在进入迦南地、进入神的应许地之前，在建立这个神的国家之前，他们神通过摩西赐给他们立法，告诉他们你建国以后应该怎么做，有什么宪法，有什么规条哈。现在就是说，这个神对以色列立国以后的这个顶层设计，这样我们讲就在顶层设计。所以他们没有国家，神就给他们宪法、法律、规章、制度啊。这个《利未记》就其中的一本书，讲到他们你进入迦南地以后，你应该怎么样来建立这个国家，怎么样敬拜，什么事情该做，什么东西不该做啊。所以这是一个这个立国之章啊。那么在《利未记》二十章第十节，《利未记》第二十章第十节就讲到说，以邻舍之妻行淫的，奸夫淫妇都必致死，以邻舍之妻行淫的，奸夫淫妇都必致死。那么《生命记》二十二章，摩西有进一步的说明，《生命记》的时候，那摩西已经带领埃及人，带了以色列人出埃及，在旷野里面逛了四十年，到四十年的末了，他们已经快要进入迦南地，当时出埃及那一代人已经死掉了，他们。剩下的是第二代年轻的一代啊，这些人没有经历过出埃及，这些人当摩西第一次拨布立法的时候，这些人都不懂事，或者没出生，或者刚出生，所以摩西在四十年以后跟他们重申神的命令，生命记在这里面，所以很多的立法他要重讲一遍，给年轻人再讲一遍啊。在二十二章的时候就提到啊，摩西就说，他若遇见人以有丈夫的妇人行淫，就要将奸夫淫妇一并的致死，要将奸夫淫妇一并致死，这样就要把恶从以色列中除掉。若有处女已经许配丈夫，有人在城里遇见他，以他行淫，你们就要把这两人带到本城门，用石头打死。女人是因为在城里，虽然没有喊叫，男人是因为玷污别人的妻，这样就把恶从你们中间除掉啊。这里就讲到说，特别是讲到是在城里面，要是行淫，两个人都要用石头打死，要拿到城门口去用石头打死。为什么呢？说女人在城里面，城里很多人啊，你的没有哼叫，没有求救，就说明你是同意的啊。那么男人是玷污别人的妻，那么这两个人都有罪。这样子要用石头打死。所以我们看到说法利赛人啊、文士，他们说摩西是这样吩咐的，要把妇人打死，他们是有根据的，不是凭空捏造啊。但是大家注意到，他这里只扎了一个人啊，他们实际上没有完全照摩西的立法去做。摩西这立法说要把奸夫淫妇都扎来，都把他致死，都拉到城门口去用石头打死，但是这些法利赛人他们就把一个妇女砸来，他们没有把两个犯罪人都砸来，他们把这个弱者砸来。
所以很明显他们不是在真正要请教耶稣，他们自己知道所谓的正确的答案，他们自己知道答案，然后他们来问耶稣这个问题。像这个时候这做这种事的人不仅古代有现代有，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做过，我就做过这样的事情。我在大概九十年代初的时候，九三九四年的时候，我在迈阿密，在迈阿密大学，大家都看到过袁泉牧师啊。袁泉牧师在现在大家都知道他，但那时候他刚刚信主不久，还在上神学院，但是呢，他就到迈阿密大学来分享传福音啊，传福音。那时候我是牧道友啊，然后我就去听。啊，那时候袁牧师就讲起这个基督教怎么好啊，中国人怎么需要哈，可以救国救民这件事情。那么我听完了，我最后的提问的时间，我就跟袁牧师说，我说，哎，袁先生啊，您说的话都挺好啊，不过我想问问你，你说这美国呢，这是基督教立国的，说是哈，美国已经世风日下，美国已经这个淫乱什么东西都一大堆。怎么能指望基督教让中国能得救，让中国人能得救呢？所以我在那里，实际上我就不同意他的观点看法啊。我在这里想让他出洋相，我问他一个问题，让他好回答不了。所以这个人就是这样子的，经常哈，嘴巴里面很有礼貌，心里面就是让你陷入圈套当中。所以这个文士和法利赛人就是这样子。他们并不是要请教耶稣，他们是要设下圈套，要抓耶稣的把柄，就像作者也这样解释，约翰福音这么讲，他说他们说这话乃是试探耶稣，要得着告他的把柄。那为什么他们这样子做，他们这样问耶稣可以得着告他的把柄，他们的如意算盘是怎么样的，他们在那打什么算盘啊？那么他们大概是这样想的，他们觉得耶稣不可能是正面挑战摩西，因为摩西地位崇高，犹太人都知道摩西的话就是上帝的话，那不管耶稣是谁，特别是耶稣说他是上帝派来的，他是上帝的儿子，他与上帝同等，那么这样子耶稣口口声声说他就代表上帝啊，那这样子耶稣就不可能公开否定上帝的话，他耶稣要是否定上帝的话，否定摩西的话，就是否定上帝的话，那么耶稣就不可能是从上帝来的，那么这样子耶稣是自己打自己的嘴巴，他不可能否定上帝的话又是从上帝那里来的啊。那么这样子呢，耶稣八成只能够说同意他们啊，要把这个妇女用石头打死，但是要是耶稣真的说要把这个妇女打死，他有什么麻烦呢？耶稣要是真的说要把妇女打死，文士和法利赛人也同样可以找到把柄，这个把柄是什么呢？这就是当时这个情况，他们那时候犹太人没有自己的政府，他们是殖民地，当时的犹太人呢是亡国奴，他们在罗马政权的统治下，实际上那个时候犹太人已经亡国好几百年，他们从巴比伦手下过日子，然后在波斯马代人手下，然后又到了希腊人统治下，到这个时候在罗马人的统治下。罗马人的统治呢有一个特点，就是罗马人一方面给你点自由，他们有宗教自由，他们可以敬拜，他们可以有自己的这个公会来管一些圣殿的事情啊，宗教方面的事情，但是呢他们没有政治的自由，没有行政的自由，所以罗马政府，罗马皇帝他们派出总督啊进驻这个殖民地啊。在圣经里面我们知道，这当时耶稣在的时候那个总督叫做比拉多啊，就像当年香港啊是殖民地，英国从大老远的派个总督来驻进香港啊，末世总督庞定康啊，还跟中国闹了个很不高兴啊，大家都知道这些事情。那么这个总督代表着罗马政府，
这个总督才有权判死刑啊。那么罗这个犹太人没这个权柄，没这个权柄，我们怎么知道这回事呢？那么我们知道耶稣是被谁抓的？是被犹太人抓的。但是耶稣不是被犹太人处死的，犹太人抓住耶稣以后，他要把耶稣带到比拉多那里去，叫比拉多来钉他十字架。那比拉多开始是很不愿意，比拉多审问了好几次，开庭，他说我查不出耶稣有什么罪来，我查不出来，啊，他跟犹太人说你们自己审判他吧，啊，你们按照你们的这个宗教法律就好了。那么这个犹太人就说，我们没有杀人的权利，我们没有杀人的权利。那是在约翰福音18章31节，啊，所以我们就知道说，这个犹太人没有杀人权利。当耶稣说要是把这个人打死，把这个妇女打死，但是真的把他打死，这些法利赛人这些文士同样可以告到罗马人那里去，说他自己啊公然违抗罗马政府，自己做主就把一个人打死，所以他也有把柄啊，他也有把柄。那么这样子就是把耶稣放在一个两难的境地，你说东也错，说西也错，你说做也错，你说不做也错，这就像老鼠放那个风箱里面，你怎么吹怎么抽，它都要真的憋在那里啊，走不出来。那实际上这些文士和法利赛人，他们这样搞耶稣都不是第一次啊，他们不是第一次这样搞耶稣。在路加福音20章里面还提示另外一个叫类似的事情，那时候是文士和祭司长，他们要来窥探耶稣，他们就派一个人，派一个奸细，他们的奸细装作好人，然后他们说要在他的话上得把柄，好将他交在巡抚的政权之下啊。然后这个奸细就问耶稣说，夫子，你像一样的话，表面上都是很尊敬的话，夫子，我们晓得你所讲所传都是正道，一下子就恭维耶稣啊，说他好话，也不起人的外貌，乃是诚诚实实传神的道。哎，然后把耶稣捧到天上以后，就说我们纳税给该撒可以不可以，我们纳税给该撒可以不可以。这也是个圈套。为什么是个圈套？耶稣说要是可以纳税给该撒，该撒就是罗马的皇帝，要是可以纳税的话，那就是背叛以色列人和以色列人的神。为什么讲呢？纳税就表示顺服于这罗马皇帝，承认他是皇上啊。那么犹太人实际上他们是不服气的，他说我们的王是谁？我们的王是我们的上帝啊，我们是上帝的子民，我们不是罗马皇帝的子民，我们不应该给他纳税。所以耶稣要是说可以的纳税，他就失去了犹太人的民心啊。但是呢，耶稣说不可以纳税，不可以纳税，那就是鼓动犹太人造反。哎，因为你现在大家要是现在快报税的时候到了哈，你就说我现在不给加拿大政府纳税，你什么意思？对不对？这是造反的行为，不可以啊！作为一个国家的臣民，你有义务纳税。所以耶稣说纳税也不行，说不纳税也不行。那这些犹太人呢？这些犹太人文士、法利赛人是很会搞这一套东西，很会搞这套东西。那么，为什么犹太人？为什么这文士和法利赛人，他们要来试探耶稣，要来抓耶稣的尾巴，要告他，要杀他呢？这是因为耶稣的话，耶稣讲的上帝的福音，让他们非常的反感。让他们非常的反感。比方说耶稣指控这些犹太人，指控这些法利赛人啊，不遵守摩西的律法。有一回耶稣在一个安息日把一个病了38年的瘫子治好，治好瘫子的日子呢是个安息日，这些法利赛人说不行，这个人怎么能在安息日治病啊？
就是说你们违背了摩西的律法。结果耶稣反倒说过来说，你们这些人，摩西的律法岂不是传给你们的吗？你们却没有一个人守律法。摩西说他们不守律法。然后呢，摩西就说，他解释他为什么在安息日做事情。他说，我父做事到如今我也做事，我父做事到如今我也做事。这个安息日上帝是不休息的，上帝他要掌管万有，他用话语掌管万有，要是他不工作，这个宇宙都不能运转。所以我父做事到如今我也做事情，那么我一直做事，安息日对我来讲也是做事的日子。然后他说这样子一讲，犹太人就越发要杀他。为什么呢？他不但犯了安息日，然后又把神称为他的父，把自己和神当作平等，把自己和神当作平等。所以这些犹太人，这些犹太领袖们被耶稣指出自己的问题，又听到说耶稣自己跟神同等，他们非常的不服气，他们就非常的反感，他们就要想杀耶稣。而为了要达到杀耶稣的目的，他就要设套来扎耶稣的把柄。弟兄姊妹啊，那么我们今天来看看福音是什么。福音是告诉我们说，耶稣是上帝的儿子，耶稣跟上帝是同等的。福音也告诉我们，我们这些人都是罪人，我们就像耶稣指控犹太人一样，他们都违背了摩西的律法，我们这些人也都违背了上帝的律法。罗马书第三章里面就有讲到，保罗在那里说，他说正如经上所记，没有一个义人，没有一个义人，连一个也没有，没有明白的，也没有寻求神的，都是偏离正路，一同变为无用，没有行善的，连一个也没有。所以保罗在这里说话说得很绝，跟耶稣说的那样绝对。耶稣说你们没有一个人守律法，保罗说没有一人，连一个也没有，一同变为无有，没有行善的，连一个也没有，连一个也没有。我们知道上帝的福音吸引很多的人，上帝的福音吸引很多的人，但是上帝的话不是无关痛痒的糖水，上帝的话也不是一些政治正确、宗教正确、不会得罪人的大道理。不仅仅是上帝的话，不仅仅是让我们心里头觉得很舒坦，让我们都听得很舒服的东西。上帝的话就是福音，他首先让我们这些人认识罪，认识罪。但是人是不喜欢自己，不喜欢人说我们有罪的，所以福音首先会让我们反感。那么谁会对福音反感？最反感通常是那些所谓的好人会对福音最反感，就是那些认为自己的行为道德都不错的人，自己觉得自己都已经很努力照神的律法或者是照社会的功德去做的那些人。那么犹太人当中这些文士法利赛人，我们一开始讲到这些人是当时的宗教领袖、圣经老师，是当时的社会良心、文化的支撑者。这些人不仅他们自己觉得自己是好人那么很多一般的老百姓也觉得他们是好人所以这些人听到耶稣说哎，我们这些人没有遵守律法，非常的反感，非常的生气。那其实我们这些人虽然不是法利赛人，我们也是这样子我不知道大家怎么样，我自己曾经是这样子的那么我们现在说改革开放三十年了三十年前刚刚开始的时候，那我也很年轻。那时候呢，贪污腐败就还没有成为像现在一样那么刚刚开始有一点，有时候我上大学，早上起来喇叭响了，就听一些广播广播有时候就讲到哪里哪里有什么贪污腐败我在那里自己就很得意，我说哎呀，我那时不是共产党员我是共青团员了。我说那些共产党员呢，都像我的话，不会有什么腐败的，不会有什么腐败的。
不久85年的时候我就去了澳大利亚，在那个布里斯班，我听到一个大学一年级的基督徒跟我传福音，讲人都是罪人，说我是罪人。我觉得这我怎么会罪人啊？我这好得不得了，我很爱国，是吧？我做什么事情都很考虑人家，所以很不服气了，是吧？为什么以为人？但是呢，从那以后过了差不多10年左右，我就开始知道自己确确实实不是好人，很坏，有一句话就是说，10年前我讨厌酒店面前的那些酒鬼，10年以后我自己就成了那个酒鬼，10年前我痛恨腐败，10年以后我已经腐败了，我已经腐败了。但是即使到了我自己知道我自己腐败了，也不服气。我自记得印象最深的有一次是这样子，我在北京我住的地方北京有个就是中国农业博物馆农展馆加拿大使馆离那里不远的东直门外大街对着那个就是农展馆，那我住在这个农展馆的一边叫做长城饭店这边，另外一边是中国的农业部，我常常要从我在农业出版社了，从这个出版社要去农业部，但是就中间挡着这个农展馆，我要能穿过去就是找捷径，要不就要绕半天从外面走。但是那时候呢，有部队住在农展馆里面，两边的侧门都有士兵，你说你要介入过他是不给你过的，你要说我农展馆里面有朋友去找朋友，他就让你进去，是吧？你就可以过。有一次我就跟那大兵说啊，劳驾，我去找我的朋友。我说完以后呢，我就非常坦然，一点不觉得自己有什么不妥当，他心平气和。我就发现哎呀，这人完蛋了，我现在撒谎了，脸不改色心不跳啊，是不是？所以这个人就会坏到这个地方。要是那10年前的话，我不会撒这个谎，但是那个撒谎已经成了习惯以后，没有无所谓了，所以就是这样坏到坏到这个地步啊！我也总觉得我比上不足，比下有余啊！我不是最高尚的人，但是我也比我卑鄙的人也多的是，也多的是，所以那还不错啊！所以我们这些人，当听到福音说我们是罪人的时候，他会让我们这个有反感，让我们有反感。那这个让我们反感，让我们知道自己这个罪被挤出来，被照在阳光下面啊，不舒服。但是这个福音不仅让我们会反感，福音呢也会让我们反省自己的罪，让我们自己回忆一下啊，回想一下自己的罪到什么地步。我们往下继续看看，这个福音怎么样啊？耶稣怎么样？文士和法利赛人意识到自己这个罪，我们从第5节那里读起哈。这摩西呢，这个就是开始法利赛人这么讲，问耶稣说：“摩西在律法上吩咐我们把这样的妇人用石头打死，你说该把他怎么样呢？”那时候耶稣就弯着腰，用指头在地上画字他们就不住的问他，不住的问他。最后耶稣就直起腰来对他们说，你们中间要是谁没有罪的，谁就可以先拿石头打他。于是又弯着腰用指头在地上画字，他们听见这话就从老到少一个一个的都出气了。那么弟兄姊妹，我们这里看到耶稣面对犹太领袖们这个挑战，他没有马上回应，他干嘛呢？他就弯下腰他用指头在地上画字，没有人知道他在地上画什么字结果呢，这些犹太人看到耶稣弯下腰，他们就觉得耶稣胆怯，他们觉得耶稣没办法不能不知道怎么对付，所以他们就越问越起劲他们以为这回十拿九稳了，耶稣这回一定出洋相所以他们就不住的问，这里讲到说他们就不住的问也就是不断的逼迫他，追逼他，要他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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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你快点回答。那耶稣非常沉得住气，他就是不吭声。大家你想象，我们要是耶稣的门徒啊，我们那些原来听耶稣讲道那些百姓，我们现在看耶稣怎么样？我们要是耶稣门徒，我们要是爱耶稣的话，我们就哎呀为耶稣着急，对不对？夫子老师怎么办怎么办，你干嘛不说话？那些犹太领袖们觉得很得意，我们这些门徒觉得很着急啊，气氛就很紧张，这就很紧张。然后就犹太人觉得很得意，觉得耶稣无路可走的时候，耶稣竟然站起来了，他直起腰来对他们说，你们中间谁是没有罪的，就可以先拿石头打他。你们中间谁是没有罪的，谁就可以先拿起石头打他。耶稣的话就给法利赛人好像泼了一盆冷水，他们头脑发热，但是马上就一阵凉风吹过，他们本来把矛头对准耶稣，现在呢这个调转枪头变成对准了自己。他们在想，哎呦，我有罪吗？我有什么罪呢？我有什么罪呢？这个时候耶稣没有继续追问，耶稣又弯下腰继续在地上用指头画字，他好像在跟他们说，我不逼你马上交代你们每个人的罪，我不让你们太难堪，你们自己去想想，我给你们时间，你们自己想想你们有什么罪，你们有什么罪。结果怎么样？结果我们看到上帝怜悯这些人，这些犹太人，这些领袖们，这些自以为义的人，他们还有反省的能力，他们就从老到少一个一个的都出去了，他们就离开了耶稣。尽管他们不知道耶稣是可以赦免他们的主，但是他们意识到自己是罪人，他们没有一个人敢拿第一个拿出来拿石头出来打那个妇女，就说明他们自己意识到自己有罪。年纪越大的反省的越快，所以就领先离开了耶稣。弟兄姊妹，他们有什么罪？他们有什么罪？让我们穿上他们的鞋，放在犹太人这些角度里面一起来反省，我们这些犹太领袖们有什么罪？有什么罪？第一个，我们来看对这个摩西律法，面对这个摩西律法，我们本来是要找耶稣的麻烦，说摩西律法是这样这样这样，现在你要不要照摩西律法做？但是我们自己有没有真的照摩西的律法做？有没有不左不右不偏不倚的照着摩西律法做？我们没有。摩西的律法说要把犯奸淫的两个人都扎来都打死，但是我们只是扎一个人，我们把这个妇女扎来，我们并没有按照摩西的律法做，这是第一个罪。第二个罪呢，我们扎犯罪的人，我们去扎这个女人，不扎那个男人，我们去扎一个弱者，这样的事情是不是我们这些所谓代表摩西律法的，我们这些宗教领袖们，我们这些社会良心所应该做的呢？我们这里是不是有性别歧视呢？专门捡好欺负的欺负呢？把一个妇人拉出来放在大庭广众当中哭她的丑，这是我们这些大男人应该做的事情吗？第三个，我们刚才讲到，我们口口声声称耶稣为夫子为老师，心里就要扎他的把柄，要定他的罪，我们但非常的虚伪吗？然后我们面对自己，我们抓这个犯罪的人，我们为什么要抓他？我们是为了表现自己是正人君子，
还是要为了他的好处和上帝的荣耀呢？我们指出别人的错误的时候，是为了让他难堪呢，还是 要证明我自己是多么光荣伟大正确呢？最后，我们面对上帝，我们真的知道上帝设立律法的心吗？上帝叫摩西立下这些律法，是仅仅为了惩罚人吗？还是更多的是为了拯救人呢？要是我们这些人熟读摩西律法的人，没有照上帝的心意来执行上帝的律法，还能够成为上帝律法的代言人吗？所以弟兄姊妹，大家想一想，我们假如我们就是这些文士和法利赛人，但是我们这样反省自己的话，我们自己会不会心中非常的羞愧？我们也会灰溜溜的低头，一个一个的离开那个地方。那么我们把这个事情拉到现实，拉回到我们现在，反省一下我们自己在日常生活当中，我们有些什么罪？类比一下，我们有没有像这些法利赛人一样选择性的照圣经的教导去做？我喜欢的我照着做，我不喜欢的我就不照着做。耶稣有些话容易好做我就做，不容易但困难我不做。这也跟法利赛人的犯的错误差不多。我们有没有照着圣经的教导来要求别人，来批判别人，而不是来要求自己呢？像法利赛人是这样子，他把上帝的律法当成大棒到处打人，但是不是来要求自己。大家常常听到啊，教会里面讲到以弗所书第五章啊，丈夫和妻子应该怎么样相处，说丈夫应该爱妻子像爱自己啊，妻子应该顺服。讲到这个时候，那么丈夫就想说，这个太太必须得顺服我，把这个当成一个立法，这个要求。然后太太就说，你得先爱我，为我舍己，我才能顺服你，你不爱我，我怎么顺服你？所以彼此把圣经当成立法来要求对方。我们有没有犯这样的错误？当我们在教会当中，其实在外面工作场合啊，我们拿这个公司的标准，拿教会的标准，拿圣经的标准来要求人家，来批评人家，但是自己却不这样行，不来要求自己，这也就跟法利赛人差不多。那么还有一个，这些法利赛人他自己确确实实可能有很多地方还做得不错，他不做得不错的时候，他自己觉得我是个大好人，我比别人强，我比别人强。耶稣讲过一个比喻，说这个法利赛人和一个税吏，法利赛人就是感谢主啊，主啊，你让我做个好人啊，我个十分之一奉献都做了，每个星期我都多少次进食。那个税吏就捶胸顿足，眼睛都不能提开，头都不敢提啊，就是天哪，可怜可怜我这个罪人。这个法利赛人，耶稣说这个比起那个税吏还不如。那么我们有没有说我们自己照圣经做了，我们觉得自己不错，对于那些做不到的，对那些在挣扎的心有脾气？这个很容易发生。我们瞧不起那些做不到的人，我们自己为自己做得到，觉得哎我不错。那我自己也常常陷入这样的一个光景当中，圣灵也常常光照提醒我。那我们有没有时候
注意让人出丑，出人让人蒙羞这个动机来指出别人的错误呢？我们不是为了人家好处，不是为了帮助他，而是让他在众人面前难过，这样的动机来指出人的错误，有没有这样做？这些都是罪，都是罪。弟兄姊妹，这个福音不仅让我们反感，不仅让我们反省，也给我们自由，也给我们自由。那么福音怎么样使人自由呢？我们来看最后这段经文，第九节这里讲到说，这些犹太人就听见耶稣的话，从老到少一个一个的都出气了，只剩下耶稣一个人，还有那妇人仍然站在当中。耶稣就直起腰来对他说，妇人，那些人在哪呢？没有人定你的罪吗？他说，主啊，没有。耶稣说，我也不定你的罪，去吧，从此不要再犯罪了。那我们前面讲到说，那些犹太人他们经过一番反省，他们意识到自己有罪，就一个一个的走了。这个时候耶稣就站起来了，耶稣呢就明知故问，就对那个妇女说，那些人在哪呢？没有人定你的罪吗？那些人在哪呢？耶稣为什么这样问呢？耶稣问这个问话，就让那个妇女们知道，那些让他出丑的这些宗教领袖们其实也是罪人，他们不见得比他更加高尚，更加圣洁，更加敬畏上帝。那些人知道上帝的律法，但是又假冒为善，甚至更可耻。但是耶稣跟着又对他说，我也不定你的罪。我们注意说，这里耶稣不是说他没有罪，耶稣不是说你没罪，耶稣不是否定律法，耶稣不说我不定你的罪。天上地下只有一个人能定我们的罪，就是耶稣基督，但是他不定这个妇人的罪，不定妇人的罪。也就是说，耶稣要赦免他的罪。他犯了奸淫，这个罪本来的刑罚叫摩西的律，是要被石头打死的。但是耶稣，上帝的儿子，要让他免受这个刑罚。耶稣为什么这样做？因为耶稣，他上帝的儿子，当上帝差他来的时候，他第一次来，他的使命是什么？约翰福音三章十七节这么讲，说上帝差他的儿子来降世，不是要定世人的罪，乃是要叫世人因他得救。所以耶稣第一次来，不是要定我们这些罪人的罪，他要让我们这些人得救，成就救恩，他要为我们这些罪人所犯的罪他自己受死，让我们可以和上帝和好。但是这个妇人，她罪被赦免，是不是可以心安理得的可以继续犯罪？不是的，耶稣嘱咐她说，去吧，从此不要再犯罪了，去吧，从此不要再犯罪了。耶稣赦免我们的罪，是要我们不再犯罪，耶稣赦免我们的罪，不是要让我们放纵自己更多的犯罪，而是让我们脱离罪，不再犯罪。这就是基督的福音。基督的福音他指出我们的罪，基督的福音赦免我们的罪，基督也使我们有第二次、第三次、第四次、第五次的机会，让我们重新做人。他让我们这些罪人可以爬起来，重新可以有尊严的做人。他让我们可以脱离罪疚，脱离过犯所带来的沉重的压力。他恩典让我们向过去不堪回首的过去告别。这就是基督的福音。他使我们自由，
它是我们每一天都可以靠着圣灵，让我们过一个自然自在随心所欲而不规我不依规矩的生活。耶稣给我们自由是在真理里面的自由，这个自由不是随从肉体的自由，这就是不犯罪的自由。耶稣后来也跟犹太人说啊，他在约翰福音第八章三十一节三十二节这么讲，他说你们若常常遵守我的道，这就真是我的门徒，你们必晓得真理，真理必叫你们得以自由。使徒保罗也教导说，他说弟兄们，你们蒙召是要得自由，我们蒙召是要得自由，只是不可将你们的自由当作放纵情欲的机会，总要用爱心互相服侍，因为全律法都包在爱人如己这一计划之内了。你们要谨慎，若相咬相吞，只怕要彼此消灭了。我说你们当顺着圣灵而行，就不放纵肉体的情欲了。弟兄姊妹，我们犯罪是因为我们被自己的肉体被我们的罪性所辖制，但是耶稣赦免我们的罪，又赐给我们圣灵，我们顺从圣灵就会真正的自由了。弟兄姊妹，我们今天的经文就讲到福音有两种敌人，其实一类就所谓的律法主义者，像法利赛人，还一类福音的敌人叫做众义主义者，就是那个富人。当一个社会的主流是法利赛主义的时候，这个社会非常的虚伪；当我们一个人是非常法利赛主义的时候，我们也很虚伪；当一个社会的主流是众义主义的时候，这个社会就非常无耻，非常的无耻。想当年文化大革命的时候，真是水至清则无鱼，要是谁是谁什么奸淫罪扎起来的话，真是臭名远扬，永远不得翻身。但是现在大家都知道什么东莞扫黄，什么扫黄扫黄扫黄，扫也扫不尽，野火烧不尽，春风吹又生。并且现在还有人，很多人为这个什么网络大 V 还不是那网络名人，为这些对扫黄说风凉话，也有很多人所谓笑贫不笑娼。这个做妓女、娼妓这些东西已经不是一个羞耻的事情。几年前，我回家，在我们家也有所谓的立法主义和众议主义这两个代表。我回去，我父亲呢有五兄弟，他和他弟弟啊都在一个镇上。那我回去就要去看望我的叔啊二叔。我爸爸知道以后，他就拦住我，他就骂我：“你干嘛去看他？那个不要脸的！”原来是怎么回事呢？我那个二叔啊，他开了一个理发店，发廊，开发廊。啊，我们在这里讲的法郎是很正常的字眼，在那里呢，法郎就是妓馆的意思。他找了几个妇女，说是开法郎，实际上是一个开妓馆。这是我的二叔做的事情。我的父亲呢，就非常的生气，就不要跟他来往。所以要是我这个侄子回去了，也不能去看他。一个是立法主义，一个是众议主义，一个是非常严格。非常自义，一个是把这些伤风败俗的事情当成是一个很正常的事情在做。所以我们注意到一个人很严格要求自己的时候，很严格要求自己，容易倾向于立法主义。同样，这一个人当自己达不到自己这个严格要求，达不到道德规范的严格要求，他会走向另外一个极端，他会走向放纵，他会变成一个众义主义者。有时候一个人在某些方面是一个也很严厉的立法主义者，在另外一方面他是很放肆的一个人，也有可能的。前一两年美国有个很有名的牧师，他是在
各个场合非常严厉的抨击同性恋的人。这个有一次他自己被逮着了，他在旅馆里面招男妓，这是非常可悲的人。那这不仅是古代的人，也是现代的人，不仅是非基督徒的问题，基督徒也一样面临这些问题。这些问题的根本就是我们有没有靠福音，是不是生活在福音当中。要是没有福音的话，要是不照着福音去过的话，我们要不是立法主义者，就是综艺主义者。立法主义者他容易高傲，他容易瞧不起人，他也很容易对人家的批评很生气。比方说我的女儿，她今年12、13岁啊，她很用功很认真，但是你要是说哪里年做的不对，她马上就很不高兴，因为她觉得这些东西她已经很努力了，她不觉得这是恩典的结果，她要保卫自己的名声，保卫自己的 reputation。所以立法主义者他自己做得很好以后，他觉得他的功劳，我是个好人，你不能批评我，你不能冤枉我。这在日常生活当中是很常见的，受我的冤枉。那么讲到综艺主义，当然我们大部分人我相信都不会去做这些很离谱的事情，但是在广泛的意义上，更普遍的意义上来说，我们很多基督徒可能不追求上进，觉得日子过平平淡淡就好了。我们在属灵的事情上不求长进，把我们的时间精力把我们的幸福寄托在今生的成功和成就上面，就随从自己这些欲望，对上帝的事情，对失丧的灵魂，对失落的世界，我们没有一个痛心痛悔而无动于衷，这也是一种敬业主义。求弟兄姊妹求上帝怜悯我们，福音就是上帝的真理和恩典。约翰福音第一章就讲到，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通通满满，有恩典有真理。这个真理是我们的目标，是我们的指南，是我们的方向，也是我们的每一天的指引。这个恩典是我们基督徒生活的动力和力量。我们做得好是上帝的功劳，我们做得不好，上帝的恩典饶恕我们，扶持我们继续的上路。这样子我们可以积极的过好每一天，我们即使摔倒也不用就永远沉沦，我们可以摔倒以后靠上帝的恩典重新起来，这就是福音的生活。愿上帝祝福我们，我们每一天都活在上帝的福音当中。我们一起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赞美你，你赐下你的爱子道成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有恩典有真理。主啊，我们求你把你的真理深深地扎根在我们的心里，求你的恩典每一天都临到我们众弟兄姊妹，让我们每一天都靠着你的恩典奔走天路，活出主你的荣美。我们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